一个小时之内，咱们便到君临了。凯特琳从北揽处转过头，强作欢颜道：“船长先生，您的水手表现得非常称职，我要给他们每人一枚银鹿，以表达我的感激。”穆留图密提斯船长半鞠躬答谢道：“史塔克夫人，您实在是太慷慨了，有幸为您这样的官家夫人服务，就是最好的报酬。我总是要给他们的。”穆留微笑，那就恭敬不如从命。 他的通用语讲得十分流利，指代极轻微的泰洛西口音。他在霞海上讨生活已足足有30年。据他所说，他最初只是个划桨的水手，继而当上大副，最后才终于有了自己的商船队。双桅帆船暴风舞者号是他的第4艘船，共有60条桨、2根桅杆，也是他最快的一艘。至少当凯特琳和罗德利克开索爵士马不停蹄的顺流奔波。 抵达白港的时候，他是港湾里最快的一艘。泰洛西人的贪婪恶名远播，罗德立刻爵士原本主张固搜五桨单位于船出三姐妹群岛，而凯特琳坚持要这艘大帆船，这是个明智的选择。一路上风向都与他们作对，倘若没有这些划桨好手，恐怕他们现在还在五指半岛挣扎，遑论驶向旅程的终点君临了。就快到了，他心想，包扎在棉布绷带中的手指上。 被匕首割伤的地方仍在隐隐作痛。凯特琳觉得痛楚是在提醒他别忘记发生过的事。他左手的小指和无名指没法弯曲，而其他三根手指也永远不可能恢复灵活动作。然而，若能换得布兰性命，这算得了什么？这时，罗德立刻爵士走上甲板。我的好朋友啊，一脸分叉绿胡子的莫里欧说：“泰洛西人热爱各种鲜明色彩，连他们的胡须睫毛都不放过。” 看到你气色好多了，真替你高兴。”哦，罗德立刻附和。这两天我的确舒服了点，不会那么想寻短见了。说完，他向凯特琳鞠躬：“夫人您好。”他的气色真的好多了，虽然比起他们自白港启程时，整个人瘦了一小圈，但差不多恢复了原有的身材。他适应不了咬人湾的劲风和狭海的猛浪，行经龙石岛时暴风骤临，他还差点落海，总算是死命抓住一根缆绳。 3名莫里欧手下的水手才把他安然救回船舱。船长刚才说我们的旅程快结束了，他说。罗德立刻爵士勉强挤出一丝笑容。这么快，少了雪白的鬓角和胡须，他看起来有些不对劲。庞福突然间老了10岁，个头变小，往日的威猛也不复见。这是没办法的事。途经聂咬湾时，他趴在围栏边朝狂风中吐个不休。到的第3次。 胡子已经脏得无可救药，只好乖乖让水手用剃刀把胡子理前净。你们谈正事，我不打扰了。穆里欧说完，鞠躬离去。帆船像蜻蜓般在水面漂浮，桨叶整齐划一的起起落落。罗德立刻爵士拉住栏杆，朝飞驰的陆地远眺。我实在不是个称职的护卫。凯特琳拍拍他的臂膀，罗德立刻爵士，我们安然抵达了目的地，这样就够了。他的另一只手在斗篷底下摸索。 指头僵硬而笨拙，匕首依然在腰际。他发现自己必须不时碰触它才能安心。接下来我们便去找国王的教头，诸神保佑，希望他值得信赖。艾伦桑塔加爵士人虽然虚荣了点，却非常正直。罗德立刻爵士伸手欲捻胡须，却扑了个空。他有些不知所措地说：“他很可能认得出那把刀，可是夫人，上岸之后我们便有暴露身份的危险。” 更何况宫中有人一眼就可认出你。凯特琳抿紧嘴唇，小指头，他喃喃道：“他的脸浮现在他眼前，一张男孩子的脸。然而他早已不是个孩子了，他的父亲几年前刚过世，如今他是贝里希伯爵，但大家仍唤他做小指头。这绰号是他弟弟艾德穆很久以前在奔流城帮他取的，起因是他家族封地狭小，且位于五指半岛中最小的半岛上。” 而裴提尔在同龄孩子间又特别瘦小的缘故，罗德立刻爵士轻轻喉咙，贝里希大人以前是……啊，他结结巴巴试图找出比较礼貌的用词。凯特琳顾不得什么称谓，他是我父亲的养子，我们在奔流城一起长大，我是他为兄弟，但他却不只把我当成姐妹。当我和布兰登·史塔克将要成亲的消息宣布时，他要求决斗，胜者才能娶我为妻。 那根本就是疯狂之举。布兰登当时已经20岁，裴提尔才不过15。我求布兰登放他一马，
结果他只在他身上留了个疤。事后我父亲把他送走，我至今没和他再见面。他抬脸面向浪花，庞佛轻快的海风可以吹走回忆。布兰登死后，他寄信到奔流城给我，但我没拆就通通烧掉，因为那时候我已经知道奈德会代替他哥哥娶我为妻。罗德立刻爵士伸手想摸胡子，又扑了个空。小指头如今是御前会议的成员，我早知道他会大有发展。凯特琳说他打小就很机灵，可机灵和睿智是两回事，真不知道这些年他有多大改变。头顶的瞭望员从绳索上高声呼喝，莫里欧船长在甲板上来回走动下达命令，随着位于三座丘陵之上的都城军临映入眼帘，整个暴风舞者号立刻陷入一片忙乱的活动中。凯特琳知道300年前这片高地完全被森林覆盖，只有零星的渔夫在水流湍急深涌入海的黑水和北岸定居。后来征服者伊耿自龙狮岛渡海而来，他的军队便是在此处登陆，随后他在最高的丘陵顶端用木材和泥土筑起了他第一座粗糙的防御堡垒。而今凯特琳视线所及，皆已成为繁华城区，豪宅、凉亭、谷仓、砖砌仓库、木屋旅店和市集摊位、酒馆、墓园和妓院，一座接着一座。即使距离尚远，他仍可听见鱼市里的喧闹，宽阔的林荫大道，蜿蜒的曲折小街，还有窄的无法容纳两人并肩通行的巷弄穿梭在建筑物之间。圣贝勒大教堂的大理石墙环绕着维桑尼亚丘陵顶，七座水晶塔楼耸立其中，彼端的雷尼斯丘陵上坐落着龙穴焦黑的残垣断壁，倒塌的巨大圆顶废墟，紧闭一世纪之久的青铜大门。两丘之间静默姐妹皆笔直如剑，坚实的围城高墙则环绕在外，百余座码头罗列水滨，港口里停泊着无数船只，深水渔船和河流渡筏络绎不绝，船夫撑篙往来于黑水湾，商船则源源不断卸下来自布拉佛斯、潘托斯和里斯的货物。凯特琳瞥见王后装饰华丽的游艇停泊在一艘吃水颇深、船身涂满黑色焦油从伊班港来的捕鲸船旁边，上游处有十来艘狭长的黄金战船，船帆卷起，铁质撞锤轻轻拍打水面。睥睨这一切的是伊耿丘陵上的红堡，它包括七栋加固钢铁工事的巨大古塔，一座硕大无比而冷酷的堡楼，圆顶大厅与密闭桥梁、军营、地牢和谷仓，以及开满箭口的厚重护墙，全是浅红色石头砌成。征服者伊耿当年下令建造这座城堡，他的儿子残酷梅葛将之完成。竣工以后，他将每位参与筑城的石匠、木工和建筑师全部斩首，誓言唯有真龙传人方能掌握龙王堡垒的秘密。不想如今飘扬在城墙上的旗帜却是金黄而非墨黑，三头龙曾经怒吐烈烟的地方成了拜拉席恩家族的宝冠，雄鹿奔驰昂扬的疆域。一艘来自盛夏群岛的高维天鹅船正乘风张满白帆驶离港口，暴风舞者号从他身边驶过，稳稳地准备靠岸。夫人罗德立刻爵士说，我趁躺在床上休养这段时间仔细考虑过下一步该如何行动。首先您绝对不能进城，由我一个人去把艾伦带到安全的地方见您就好。帆船驶进码头，他仔细端详住老骑士莫里欧正用自由贸易城邦粗野的瓦雷利亚方言大声喝令，你冒的风险不比我少。罗德立刻爵士微笑道，我看不然，早些时候我朝水里的倒影瞧了瞧，差点认不出自己。我母亲是这世上最后一个见过我没留胡子模样的人，而她已经过世了40年。夫人，我相信我一定安全。莫里欧大声吆喝，60只桨整齐划一的自水中拉起，然后朝反方向划去，船速减缓，又是一声大喝，桨叶便都缩回船壳里面。船靠码头之后，泰洛西水手立即跳下船拴住缆绳。莫里欧满脸堆笑地跑过来，夫人，照您吩咐咱们抵达君临了，我敢打赌从没有一艘船能这么迅速这么平顺地抵达目标，您可需要派人帮忙把行李搬去城堡。我们不去城堡，你倒是可以推荐几家前景舒适的旅馆，离河不要太远。泰洛西船长捻捻绿色的八字胡，那感情好，我倒是知道几个符合您要求的店家，不过首先嘛恕我无礼，咱们约定的旅费还剩一半没付清呢。
还有您慷慨答应的额外小费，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好像是60枚银币，那是给船员的。凯特琳提醒他。哦，那当然，莫里欧道，不过还是我先帮他们保管，等咱们回到泰洛西再分配好了。这可是为他们7小猪想啊，想想看，若是现在就给他们，夫人，他们肯定会赌个精光或拿去买一夜之花呀。花花钱也无可厚非，罗德立刻绝食插话，因为凛冬将至，人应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凯特琳说，这是他们辛苦挣来的血汗钱，怎么花我无足智慧。那就照您吩咐，夫人。莫里欧一边打工作揖一边笑着回答。为以防万一，凯特琳把钱当面赏给水手，每人1枚银鹿。至于帮他搬行李的2位海员，则额外多加了2个铜币。他们把东西搬到莫里欧推荐的旅馆，位于维桑尼亚丘陵半腰，据说是鳗鱼巷里的老字号。老板娘是个坏脾气的老妇，先是满腹狐疑的上下打量他们俩，又把凯特琳付的钱币用牙齿咬了又咬，大概在审是不是真的。虽然如此，房间倒是挺宽敞，通风也好，而且莫里欧说他煮的鱼汤7国上下无人能及。最棒的是他完全不过问客人的名姓。我想您最好别待在大厅里。安顿妥当之后，罗德立刻爵士说，即便在这种地方还是小心为妙。他穿了环甲，配上匕首和长剑，外面再套上黑斗篷，拉起兜帽。我天黑以前把艾伦爵士带来，他保证。夫人，您好好休息。凯特琳真的累了，这趟旅途漫长而疲惫，况且她年纪也已不轻。房间的窗户面向一条屋顶之间的小巷，恰可看到远方的黑水湾。她目送罗德立刻爵士快步走进熙来攘往的街道，消失在人群当中，最后决定顺从他的建议。床铺塞的是稻草并非羽毛，但他还是头一沾枕便进入梦乡。他被砰砰的敲门声吵醒，凯特琳立时坐起。窗外夕阳残照，把君临的屋顶洒得通红。他睡得比预期的长，房门再度响起敲门声，人声传进屋内，以国王之名开门。等等，他一边应声，一边赶紧用斗篷裹住自己。那把匕首躺在床边桌上，他匆忙拾起，然后才打开厚重木门的门栓。蜂拥进房的人都穿着都城守卫队的制服，黑色环甲和金色披风。为首之人一见他手中利刃，便笑道，夫人，不必如此，我们是特地来护送您进城的。是谁的命令？他问。他拿出一条缎带，凯特琳一看，顿时喉头一紧。灰蜡上盖有一只仿生鸟，裴提尔，他说。想不到他动作这么快，罗德立刻爵士肯定出了事。他望住带头的守卫，你知道我是谁？不知道，夫人。他回答，小指头大人只吩咐我们带您去见他，而且绝不能让您受到一点委屈。凯特琳点点头，你去门外等，我换好衣服便来。他在水盆里洗了手，又用前镜的抹布擦钱，他的手指仍然僵硬而不灵活，好容易才穿上胸衣，在颈间系好那件褐色的粗布斗篷。小指头怎么知道他在这里？这绝不会是罗德立刻爵士说的。他虽然一把年纪，脾气却觉得紧，忠心耿耿到顽固的地步。难道他们来得太迟？兰尼斯特家已经抢先一步抵达了君临？不可能，倘若真是如此，那么奈德一定也在，他会亲自来接他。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他恍然大悟，莫里欧，这该死的泰洛西人知道他们的身份，也知道他们下榻处所。他不禁揣摩他为这则消息开了多少价，他们为他备好了吗？动身出发时，街上已经点起了灯，凯特琳左右围绕着肩披金色披风的守卫，只觉全城的目光都集中在自己身上。当他们抵达红堡时，铁闸已经降下，入夜后大门也已紧闭，但城堡的窗户里火光摇曳，生气依旧。守卫们把坐骑留在城墙外，护送他从一道狭窄的边门进入，踏着急急阶梯登上高塔。房里只有他一个人，坐在一张大木桌边，就住一盏油灯写字。他们把他送进屋内，他便搁下笔望住他。凯特，他静静地说，为什么带我来这儿？他起身朝守卫粗鲁地摆摆手，你们可以走了。守卫离开，没事吧？待他们走后，他才开口，我可是再三告诫过的。他注意到他的绷带，你的手。凯特琳故意忽略这个含蓄的问题，我可不习惯被人当成女佣一般呼来唤去。他冷冷地说，小时候的你多少还懂得一点礼貌，
夫人，我绝对没有冒犯你的意思。他看似充满悔意，这个神情也勾起凯特琳历历如绘的回忆。他是个狡猾机灵的孩子，但每次闯了祸总会一副悔不当初的模样，他就有这种天生的本事。看来这些年来他没什么改变。裴蒂尔从前是个瘦小的男孩，如今长成一个瘦小的男子，比凯特琳还要矮上一两寸，但纤细敏捷，容貌一如他记忆中那般锐利，还有那双满是笑意的灰绿眼睛。他下巴留了点胡子，黑发间也有几抹银丝，其实人还不到三十，这个特质和他记住披风的银白仿生鸟倒是挺配，他从小就得意自己的少年白。你怎么知道我在城里？他问。因为瓦里斯消息灵通。裴提尔露出一抹促狭的微笑，他马上就来，我只是想先单独见见你。凯特，我们好久不见，算算多少年了。凯特琳不理睬他的亲昵，如今他有比这更重要的事情要问。原来是八爪蜘蛛找到我的。小指头皱眉道，可别当面这样叫他哟。他这人敏感得很，大概和身为太监有关吧。城里的事瓦里斯不但都知道，还常常未卜先知，到处都有他的眼线。他称呼他们做他的小小鸟。他的一只小小鸟听说了你抵达的消息。谢天谢地，瓦里斯知道以后第一个找的人是我。为什么第一个找你？他耸耸肩，为什么不呢？我是财政大臣，也是国王的御前顾问。塞尔弥和兰利公爵到北边去迎接劳勃，史坦尼斯大人回了龙石岛，只剩下派西二国师和我。我是当然的选择，何况瓦里斯知道我还是你妹妹莱莎的朋友。那瓦里斯知不知道？瓦里斯大人什么都知道，唯独不知道你为什么造访。他抬起一边眉毛，你到底为什么造访？做妻子的想念丈夫，做母亲的挂念女儿。我来拜访有何不妥？小指头笑道，呵呵。我说夫人，这借口不赖，可惜我不相信，我太了解你了。你们图利家族的真言是什么来着？他喉咙一干，家族、责任、荣誉，他僵硬的附送。他的确是太了解他了，家族、责任、荣誉。他应道，这每一项都要求你遵照首相嘱咐留在林东城。夫人呐，我看事情没这么简单。若非事关紧要，你不会这样突然来访。就请你把话说出来吧，让我为你效劳，老朋友本该戮力相助。这时门上传来一声轻响，请进。小指头叫道。进来的男子体态丰腴，脂粉味十足，头上光溜的像颗蛋。他身着一件宽松的紫色丝质长袍，外罩金丝线缝制的背心，脚踏前尖后宽的天鹅绒软拖鞋。史塔克夫人，他双掌支起他的手，阔别多年，不料今日相见，真是叫人欢欣鼓舞。他的皮肤柔软而湿润，呼吸有丁香花的味道。哎呀，您的手是怎么了？亲爱的夫人，感情您不小心给烫到了，如此纤纤玉手竟然。咱们派希尔大学士调制的药膏疗效遗留，要不我这就差人给您送一罐。凯特琳从他掌心抽回手，伯爵大人，感谢您的美意，不过我这伤口已经让家里的鲁温师傅处理过了。瓦里斯低头道，您公子的事我深感遗憾。一想到他小小年纪就觉得天上诸神真是残酷。瓦里斯伯爵，我们总算有点共识。他说，瓦里斯的伯爵头衔只是虚位，这也是为了顾及他朝廷重臣的身份。其实瓦里斯根本不是任何封邑的领主，他统御的不过是手下那批眼线。太监把手软软的一摊，好夫人，相信我们不只是有这点共识。我对您丈夫，也就是咱们新任首相，怀着极高的敬意，同时我也知道我们大家都非常爱戴劳勃国王。是的，他不得不说，毫无疑问，要找咱们劳勃这么受爱戴的国王恐怕很难落。小指头露出促狭的微笑，酸溜溜地说，最起码瓦里斯大人听到是这样。好夫人，瓦里斯忧心忡忡地道，自由贸易城邦有不少精通医术的奇人异士，只需要您点个头，我即刻去找这样的人来医治您的小布兰。能做的鲁文师傅都做了，他告诉他，此时此地他不愿谈布兰的事，尤其是和这些人。他不太信任小指头，更何况瓦里斯，他绝不能让他们看见他悲伤的模样。贝里希大人刚才告诉我，我现在能在这里，全都要归功于您。瓦里斯像个小女孩般咯咯直笑，呵呵，可不是吗？我看我是难辞其咎了。好心的夫人，希望您原谅我吧。他悠闲地找了张椅子坐下，双手交握，
我在想，不知能否请您让我们瞧瞧那把匕首呢？凯特琳·史塔克惊愕地看着他，不敢相信自己所听到的话。他真的是只无孔不入的蜘蛛，说不定还是个懂得妖术的魔法师。他不禁狂乱地暗想，他竟然知道没有人会知道的事，除非……你把罗德立刻爵士怎样了？他质问。小指头一头雾水，我觉得自己像个上了战场却没带长枪的骑士。这匕首是怎么回事？罗德立刻爵士又是何方神圣？罗德立刻凯索爵士是林东城的教头，瓦里斯告诉他，史塔克夫人，您大可放心，这位好骑士平安无事。他今天下午的确来过一趟，到兵器库去拜访了艾伦·桑塔加爵士。两人谈及一把匕首。余末日落时分，他们结伴离开城堡，徒步返回您下榻的那间粗陋房舍。这会儿他们还在那里，正在大厅里喝酒，等您回去。罗德立刻爵士发现您不在，可是焦虑的金娜。你怎么会知道这些事？小小鸟儿叽叽喳喳传来的呗。瓦里斯微笑道，好夫人，我的职责所在便是打听消息，所以我才知道不少。他耸耸肩，不过您却是把匕首带在了身上，对吧？凯特琳从斗篷里抽出匕首，扔到他面前的桌上，拿去看吧，或许你的小小鸟也会告诉你这匕首的主人是谁。瓦里斯用夸张的优雅姿势拿起短刀，然后伸出拇指划过刀锋，没想到立时见血。他惊呼一声，手一松，匕首掉回桌上。小心，凯特琳告诉他，这匕首很利，世上最锋利的莫过于瓦雷利亚钢。小指头道。瓦里斯一边吸吮血流不止的拇指，一边面带怨色地瞪着凯特琳。小指头拿起利刃，轻轻地把玩，测试趁手的程度，随后把匕首抛着半空，再用另一只手接住，轻重恰到好处。您这次来访的目的，便是想查出匕首的主人。夫人，那您大可不必去找艾伦爵士，您应该直接来问我。假如我直接问你，他说，你怎么说？我会告诉你，这种刀全军林只有一把。他用拇指和食指夹起刀刃，举过肩头，手腕一抖，熟练地将匕首朝房间对面射去。短刀正中房门，深深地插进橡木板，随着残余的劲道晃动不止。它是我的。这是你的刀？不可能，裴提尔根本没去林东城，一直到乔佛里王子命名日那天的比武大会为止，他穿过房间，从木门上拔出匕首。我和半数的廷臣都赌詹姆爵士会赢得长枪比试。佩提尔露出羞怯的笑，突然又显得孩子气。所以当洛拉斯提利尔爵士把他一枪刺下马时，我们都输了点小东西。詹姆爵士输掉100枚金龙币，王后赔上一条翡翠首饰，而我则是这把刀。赢家放过了王后陛下的翡翠，但把其他东西都留下了。此人是谁？凯特琳这问，他的嘴巴因恐惧而浅色，手指头则因回忆而隐隐作痛。小恶魔，小指头说。瓦里斯伯爵在一旁看住他的脸，提利昂·兰尼斯特。这部最新作品是我认为非常好的作品，旨在让盲人或视障人士也能享受电视和电影的乐趣。这部作品更是我对提供包容性体验的坚持和热情的体现。我深信每个人都应该享有获得相同信息和娱乐的权利，因此我投入心血制作这部影片，希望通过我的努力使更多人能够感受到故事的魅力和情感的共鸣。如果你喜欢我的作品，请给予你的支持和鼓励，每一次观看、订阅以及点赞都对我意义重大。我也诚邀你们加入我的社群，一起交流和提出建议。你的意见不仅是我改进作品的动力，也是引领我探索新创作方向的指南针。